恐怖肺炎，轻微咳嗽竟引发致命危机。有一个患者39岁，他小孩子出了水痘，小孩子出完之后1个礼拜，他自己本身就出水痘，过了3、5天呢，开始咳嗽，到我们区医院来看，水痘型肺炎，死亡率30%，建议他转医学中心，24小时之内完全没办法呼吸了，肺部整个白掉，插管，氧气用到100%，还是不行，而且血压已经掉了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